三更月行普渡开，真道讲翻界。风雨出上帝等待，风你倒转来。遥知老窗门半开，盼望暗边幽怨的心情无人知。今时下运讲真道，三佛班月休。不临佛祖修在的，善恶各分路。6万年来劫所教，名师只要渡。罪恶的生命是难逃。